八位台风在大陆浙江沿海登陆后，带来强降雨和巨浪，让大到翻越堤防，直接冲击窗户。当地政府转移了220万居民。浙江省乐清市超过1300棵树木被吹倒，也有店家已经把门口的铁架做了固定，仍挡不住巴威最大的13级强风。绑在这个根上面，全部绑得牢靠，很牢靠的，风吹来就是把它摔了。浙江温州的市民则表示，虽然这次台风有受影响，但还好没有想象中严重。快登陆点的时候，有那些瓦片啊、树枝啊。树枝断的那种声音，像这次台风的话，覆盖面虽然大，受一点点影响，其实也并不是很大。巴威登陆浙江后朝上海移动，造成航班大乱，强风也掀翻民宅屋顶，巨大的钢板坠落在屋前电线杆上，悬挂在半空，十分危险。而巴威目前已经减弱为热带风暴，离开浙江，进入安徽境内。不过强度减弱并不代表危机解除。气象卫星监测显示，11号到12号，河北、北京、山西、四川、浙江等地出现大到暴雨。截至12号早晨，24小时全国246个气象站出现特大暴雨，部分地区仍有10级以上强风、强降雨，也容易导致河水暴涨或淹水情形。预计巴威将以每小时15公里左右的速度向北偏东方向移动，将经山东半岛移入黄海北部海面。巴威扫过台湾北部后，一路向北往大陆华北、东北移动。大陆中央气象台表示，巴威预计14号由山东半岛移入黄海北部后，就会逐渐转变为温带气旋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